什么？看着点你爸，不要让他出去喝酒。It's me. 哼，小样。哎呦我的妈！死猫，你这是干嘛？爸，你要是想出去喝酒，就得过我三关。怕你呀，来吧。第一关，用这六根筷子摆出四个正三角形。有了。啊，跟我在这玩立体几何呢。这第二关，我弄坏这个瓶子和鸡蛋，把鸡蛋放进这个瓶子里。哇！大小样，算厉害。第三关，不弄坏瓶子和鸡蛋，把鸡蛋从瓶子里取出来。你是吃饱了撑的呀？不行就别想出去喝酒。我让他喝点水，他自己就出来了。等着。哇！你看出来了。我去，小意思。行。拜拜，我喝酒去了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。